家人们看看，我这个葫芦更大，这个葫芦肚子大，有5、60斤。看看这个葫芦出多少条子，第一刀条很长很长，第二刀也很长，我现在的葫芦个个都很大，看看是不是很出条子？都不用抠纸，这几刀往后条子更好。这个机器也好使，它不断条。让家人们看看出多少条子，看看我第一刀条能亮多少，2根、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、7根、8根、9根、10根、11根，是不是很长？这个葫芦。抖音。